大家平安，我们要一起来看启示录九章十三到二十一节，是我们今天要阅读的经段。我们先一起来祷告。主上帝，感谢你赏赐恩典，让我们能够再次来到你面前。主，愿你真理启示灵帮助我们能够明白主你要对我们说的话，向你献上祈求、祷告、奉主耶稣名求，阿门。好，在今天的经段当中是讲到第六位天使吹号，然后十三到十四节先提到说，释放那捆绑在伯拉大河的四个使者，然后15到19节提到，会杀人的马军有20000万，然后最后20到21节提到说，未曾被杀的人仍旧不悔改。哈，我们就一起来看第20节到21节的经文。其余未曾被这些灾所杀的人，仍旧不悔改自己手所做的。还是去拜鬼魔和那些不能看、不能听、不能走、金银铜木石的偶像，又不悔改他们那些凶杀、邪术、奸淫、偷窃的事。好，其实我们应该有这样印象，就是当然启示录这样一个一个启示，好，那边天使一个一个吹号，但是在这里我们现在看到一群未曾被杀的人还是不愿意悔改。他们人就不悔改自己手所做的，我这句话写得很直白。好，这一些灾难不断不断的出现了，有一群人还没有被杀害，好像是浩劫余生的人，但是他人就不悔改，意思就是即使他看到这么多灾难这些景况，他还是没有回心转意耶。然后自己手所做的，好，这边就特别提到这些偶像，好，去拜那些鬼魔，那些其实很有意思，赫尔本这样子也描述，就是不能看、不能听、也不能走，这些什么都不行，他用各式各样的物质来做的偶像。好，其实真的在拜偶像的人，他很认真的拜，甚至雕刻偶像的人也很认真的雕刻，但是他什么都不能做。当人不可能来敬拜真神的时候，即使遇到极大的困难、灾难、灾害，还是不愿意转向啊！这不是我们眼睛所看到的事情吗？好，然后又不悔改他们那些凶杀，原文直接翻译就是他们也不悔改他们所行的凶杀、邪术、淫乱和偷盗。又好，如果用中文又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就是第二种罪行。好。或许我们可以这样理解，人的罪行可能分了一类，就是不虔不义，哈，参考罗马书的概念。然后，但是这边提到，因为20节讲说人对上帝不敬虔嘛，哈，然后但是第21节提到人放纵自己行不义的事情，好，然后当然这边是提到凶杀、邪术、奸淫、偷窃，但是或许我们可以把它归类，就是一切污秽那些不义的事情。的例子，人对上帝不敬虔，很自然就带进拜偶像。当人拜偶像之后，就跟那些不义的事情就连上关系，好像就是很自然会这样的循环。那当然，这个世界就是不断的这样发生，除非人真的能够改变跟上帝的关系，要不然，其实用各式各样的方法，还是这个社会还是现状还是这样，除非我们来到神面前向神悔改，从心里敬畏上帝，才有机会改变。当然这是对我们很深刻的提醒。另外一个角度，我们想我们是不是有愿意悔改的心，愿意转向神的心。这边是指责那些未曾被杀这些人，他们人就不悔改自己手所做的。或许要指责这些人比较容易，但是对我们来讲，我们是不是也真的回转到神面前？我们起来祷告。主上帝，求你亲自来施恩怜悯，帮助我们有个警醒的心。当我们听到今天的经文的时候，让我们不是把手指头伸出来指责那些拜偶像的人，而是能够再次来省察自己的内心，也看看我们是不是也有把什么人事物变成我们的偶像了。主圣灵，求你亲自动工，在我们生命当中不断更新我们，让我们更深刻的来信靠你，紧紧的抓住你。我们向你献上祈求祷告，奉主耶稣名求，阿门。